商务区，这可以不做胜的。三个2，还有一个3个顶高还是3个偏？3个顶高没了。强大的一个不敢上。6、9、10拼，不够5。因为3个5压不了人家了，所以我就使劲打掉咯。不然就剩一个皮蛋或者剩一张5都一样。6、9、10拼。是个6。这么急干嘛？人家还是个6。哦，没有。6几时走？6几时打掉？哎呀，看看有没有一张7王2，或者7、8王，都是很好的牌。这样啊，7、8 K， 8可能会吃得上，4个8 K 2。同花顺4倍。8 K。哎呦，吃真啊！第2没有。叫他炸。4个8。我操你一个屌子！单牌打单牌你都不要他。真是王八蛋！单牌打了就放手了，放手了还自己去打单牌。4、6 A。S&P 卡3A 啊。
这些都是傻逼逼的大牌。傻逼逼的人打牌。大小王打不过他一个3个2。有个 K， 别打单牌了。OK， 应该还有个96个。这牌必做3个2，差点超级加倍都加不上。闭着眼睛打了。闭着眼睛打了。超级加倍的话也就3亿多。分太少。够大。6、8枪。找不上。都没分了。7、9。如果过，也行。没炸。哎呀，4带2，4带2。还一张2，第9家也没有1两，早知道我炸他了，早知道炸他了。那个也是个老手。没炸。3到9大。3个 A。大概率是胜对2。
金钩没出来。来一张补一张，打了个剩个8、9亿，打了个10亿上来，打了10个亿上来，背包存了2个亿，没跌了。好，2一张，或者第2。炸他吧，没炸。还有个对拳没打，相当于还有个对拳没打。这张，分都不多。这个是有开通月卡的，这是有开通月卡的。这把我也不会中，你中469。3K，还有3个 A 吗？没炸。对哦，没炸。6K，哎呀，可以哦。6K，什么牌都有。打个3过个金钩，或者过个小王。6K 还真是。打个3过个过个小王都行。火箭升空 S 一张，这个都如果配合的话，他跑不了，他就一个2的牌。这也是又在这里发神经了。5个多亿都不用这么打，才5000多万而已。那这些级别都太低了，弄的。
炸了。99高皮 A， 可以。这手我都要打，一旦或者 A 出来，为什么没打？还有4个 A， 没有4个 A， 我刚刚都不会打，对了，拿去猜了。1当2，穷2，拿来干嘛？谁都没炸，3打1，3打2。3打1就打这个，不做700、90多，这个大。我大一手的话，这手大90定不可以大，至少能大他就输了，没定勾的。58定勾2，58勾2，58定勾。等一下，就一个4个2，能吃，干嘛有很多？干嘛很多？好，好，当你3个2，这样就变多单牌，这样就变多单牌。哗啦一下，哗啦一下，成队友有什么用？哗啦一下，这牌怎么打？3打1，3打2，打过去就是给他送，3打是不能打，大的对子打一手可以，但是大的对子那个都不大，对6那个叫什么大的对子？好，打完下，来，这我总要打一手的，总要打一手的。你还有4个 A 的牌。2一张，2在他手上，出，最后张2。4、5、80，不错，这牌做来干嘛？除了还有个3个 K 或者3个 A， 这是大小王的牌。S。
别去炸它，火箭升空，还有最后一个火箭。这个3盘4盘输了这么多，也不给力一下。看看那盘打输掉，哎呀，他就不给你牌了。我只能猜。扔牌，看来有炸跟没炸总是有区别的。你说我这牌，我能不这么打吗？我能不这么打吗？没大牌的牌3对 A 的牌，难不成我先打个3，打390高估黑是可以赢他了。没事，这还有一张单10。金高好像没打。上面有炸就输，不用去幻想太多。金高没打。咦，来再来一波。692。这牌我敢做3分2分。3都要打掉。3不打的话，顺子也要打一手，我总是猜手牌。这顺子还要看大不大。现在就安全了很多，过个单牌。都是输。这牌，哎呀，输的冤枉，还得怎么打？打3、4、5、6、7、8，顺子先打。顺子先打。先打顺子。3、4、6、8、9打了，2没打。有没有啊？大王小王，3个2了吧？那你去倒吧。
看那个输了，是2亿多，很亏。我就要磨这张二不给我磨下来是吗？那就这样子打咯。打得保险一点点，你下对2我也没办法。大概率他也知道我上对2了，还3打1 4、5、6。如果是剩大王，又是另外一种打法，但是先打对子。9圈，10个皮，4个圈。哎呀 ，S 都要打的，输过天，红过地，大不了我现在打对子，圈，4个圈就炸吧，怎样都是输的。3没打，6、7、7、8、9、10。K 应该会过，10、6、7、8、9、10。3根王，单牌不敢打。我反正是跟了2手牌了，没有成天。应该没10了，没10也是打6哦，不是4个3是吧？4个3给你炸了。4个3给你炸，没办法，这么刚好的这组牌，没有这么刚好的这组牌，我早知道2一张张敲下去。先打对上，对定高要过1手。有对2的牌应该。好，下2吧。没炸，你还有一张2。这牌如果赢的话，就是没什么输赢。6、9 A。6、9，大小王拆掉。这个很牛逼，6、9。哎呀，我知道你要单牌。
你干嘛不下 A 呢？上都成他，我怕他有对 A， 对吧？我这样，这王八蛋牌藏得很好，故意的。那你补一盘给我吧。5、6、9、5、9 pass。你真以为我打不过你啊？拨个 A 的牌，4个9，没有这个9。这应该来的很少。171，给他半个小时。36进攻，可以哦。36进攻可以哦。3带2，3带2，3带2，炸弹我最大。4、8、9。4、9。我过了3张单牌，4张、5张。2、3。炸弹我最大。这个有吗？再打对子。4个9在这家，那你3个9也行。因为他单牌刚刚都打得差不多了。4赔。别冲动啊，人家是有牌的，你3倍。你到时候拿什么如此牌？KA 我拿进来还好一点点，5到9，6到 K， 这个打掉不是。这个都要打，哪怕你打6出去，2回来顺子打到你，也就剩下3的牌。我会吃嘛，哥哥。意思说你的顺子最大，然后剩个第2、第 A。哎呀，那你这个被他干得很头疼，知道吧？你会戏的你。
应该1亿多不香，还要输个1亿多，应该1亿多不香吗？又跑不了，拼命炸。我早知道，我知道你有炸弹在你手头上，我打6了，刚刚就不是打对仓，打个6出去消个完回来。算4带2够带。其实小万在你家呢。怕你3个10，3带2。给他加菜加半天，5、6、8，今天好牌我也不会稀罕什么。全黑，没炸，吃不了你要把它拆掉。现在应该来说运气有点往我这边跑了，输了这么多盘，就几千万一个亿，几千万一个亿，15个亿是吗？刚刚15个亿，输这么多盘，还有12.4亿，我还是都是加倍的。6、7、8、9，9要过一张，做不了2个顺子，做的2个顺子我就要3个6就没有料。看来他牌也一般般，还打不齐，还没打齐，打全牌。哎呀呀呀，赶紧输了我们，输了我们，输了我们。刚开始没打全。7、8、9。3一般5一般是过不了，我自己是个4。7、8、2，4带2的，胜值最大，外面这牌猜得对。我已经是没有春天给他了，3个2。最烦的就是这个。我是个8嘛，他对3给我，除非打4带2先打掉。
哎呀，没能力我真怕你啊！89丁勾6，689丁勾2，323692，也就3个2，3个 K 是我。不急，不急，可能2没打。啊，现在你炸，干嘛不炸呢？干嘛不炸呢？还不好。9枪，3、4、5、6、7打的也是对的。哎呀，早知多打一张。9出来。哎呀，没进这牌。想看9，看不到。对9。哎呀，这牌打得很没劲。3到8打掉，那就真的是铁的，他是必须要带9，那是我确定肯定能赢的牌。哎呀，2.41、4.61，都把你们撸过来。3没打，3大1，两个单牌就一张 A， 一张2。也就剩一个，也是剩一张单 A 的牌。刚刚那样子打的话是，哎呀，我的天呐！3炸弹是没有了，这个2也没有了 ，K 的话也没有了，2也没有了，皮蛋 K 跟 A 也没有了，就 K 好像有，没有了，都没有了，这打牌都不记清楚。我也无所谓，这个也是放着他，反正打到3大1，我也会炸他。90定不赔，7、8、9是勾，也炸了哈。这大牌都在我控制，加 A 还是加2，随便你。就这一手大牌。3、4、5、6、7就是打最后。好，结束。好像还能存点分。
打了40几分钟。好，哎呀，过一天了。173亿。